我比较少入境啊，但我会到入境。还好吧，不就长这样？要钱我该怎么找？我比较少入境啊，但我会到入境。还好吧，不就长这样？要钱我该怎么找？直男视角，你知道吗？直男视角就是直来直往的，就拍到就算记录。对，就有暗上就好了。对对对，有拍到，有来过这个地方可以。我也是可以拍出很好的照片，也是可以。要拍几张才可以拍？就看我当下的情绪起伏，就有时候可能人很多或很杂或干嘛，就是景点或什么，但是硬要拍个景点，我就会觉得不要在这边拍，这边会很。但如果你让我慢慢拍拍他们的专心的样子，或什么这样，我很不会拍摆拍，我适合街拍的那种。对，我适合就无意的这样按下去就完美的瞬间，无意的完美瞬间。